另外，在地理位置上，燕城和附近的河吕城一样，都是属于太湖北部平原的军事战略要地。在此建成，对当时吴国军事布置有极为重要的意义。现在您看到水花涌动的地方是龙泉，也称龙潭。据史料记载，咸丰6年，江南大旱，千百条河流干裂，唯独燕城3河水流不息，清澈如潮。这是为什么呢？相传龙潭直通东海，因燕城风景秀美，百姓友善好客，国王的女儿常来燕城戏水赏月，与燕族姑娘一起采三鲜花，品茗歌舞。所以燕城有无旱涝之灾，连年